新来的，以前没见过你啊。这就是血管新聘的西西先生。师傅，请用茶。师傅，我们四海悠游，哪里去不得？你为什么要接受这份聘任，当一个私塾先生呢？而且还留在这么一个破地方。师父自有道理，去做你的事去吧。是。哎，云同学，这道题你会吗？我早跟你说过了，他是不会理我们的。先生，老郎中，救命！别睡了，赶紧起来出诊去吧。不是他，是你呀！快走，快走！哎，别拽，别拽！怎么了？啊？大夫，你一定要救救他！你怎么样了？好点了没？你们这俩不要脸的东西！你又是什么好货？你个不要脸的婆娘！你杀了我吧！伤风败俗！我不想丢我的脸！别跑！站住！站住！往哪儿跑你？你爹把你输给我，你还往哪儿跑？看你这文弱书生的样子，这块玉别是你偷来的吧？家传之物，放心，
好吧，丫头我不要了。既然让我做担保，那我可得问清楚，玉佩换丫头，你们永无反悔？不反悔。小郎中，你可别反悔。真是个败家子儿，就为这一姑娘。丫头，能跟了这小郎中去，这也是你的造化。真没想到小郎中能如此仗义，今天我请你喝酒。哎呀，公子，你的大恩大德，我怎么报答你？往后小女就托付于你。方某是个托付不住的人，一人吃饱全家不饿。你还是跟你爹回去吧。这您的大恩大德，我是何时才能报答您呢？这么大的恩德，你报答得起吗？我爹他真的不赌了，真的不赌了。对对对，不赌了，不赌了，不赌了，不了。不要，不要！爹，爹，爹，他不是说了再也不赌了吗？人性的贪婪，你还不懂。即便是这样，也不见得能戒得掉。放心，死不了。一个月之内，别沾酒。你也知道人性贪婪，有哪个赌徒能够戒得了？你既然赎了那丫头，干嘛不把她带走啊？与你何干？哼，那她的事又与你何干？怎么好眼看着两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弱女子？所以说，我也是替她着想。你看看她爹那副德行，说不定哪一天又把闺女当一回，到时候谁会拿着家传的玉佩来赎她呀？你干嘛不带他走？我一个人独来独去惯了，说不定哪天拔腿就走，毫无牵挂。带着个丫头算什么？哎，你会看病啊？皮毛而已。那你意思过人吗？还没，我们打个赌好不好？我赌你会医死人的，今天你扎针那个小子，哼，他死定了。我哪得罪你了？我哪得罪你了？你竟敢坏我的好事儿！那小子偷看本姑娘，我才对他施以小小惩戒，你算老几，竟敢强出头？原来是你下的毒啊，难怪刑侦时颇费周折。想不到你小小年纪竟然如此歹毒。你不过也是坏人。那个小子见我孤身一人就起了歹意，要不是我有点小小手段可以自保，岂不是白白任人欺负？那些下三滥的臭男人难道不歹毒吗？再说了，天下有歹意的人多的是，你凭什么只说我？嗯，下了什么毒？蝎尾草。他看了你几眼，你是要他死，还是要他瞎，还是要他残？你说。哼，那你不是也给他解毒了吗？算了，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放他一马。这事儿跟我也没什么关系，既然没事儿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你就这么走了？
不然呢？我下的毒你随便解开，那我岂不是没面子？蝎尾草只是入门的毒药，下回你再狠点心，我就解不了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对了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不好意思，你们挡我路了。石旭，今天我们堂堂正正比一回，别躲在暗处下手。我专门秘术拈花飞叶，皆可伤人，出于无形，入于无声。你们也算是哲门弟子，这点精髓都掌握不了，什么叫做暗处下手啊？这位仁兄，麻烦让让。哎，你不能看着三个大男人欺负我一个弱女子啊！喂，那个不要死了呀！喂，哎，这点三脚猫功夫还敢出来打抱不平？小爷只想回家喝酒，没想打抱不平啊。救了我，天天到我家来偷书看，却从没想到应该告诉我一声啊。说起这家书馆，我来的比你早。上一任馆长驻馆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来借书了。不告而借？我看过你所借的书籍，家学底子不错，可是怎么流落警世间？像先生您一样大隐于世，徜徉人间不好吗？徜徉人间，一次锦绣年华，碌碌空耗？我可没有碌碌空耗，我是很认真的在生活，况且光阴易逝，又怎可虚度？哦，你这是在认真生活，不虚度？嗯。我倒要听听看。对啊，我现在无忧无虑，无牵无挂，自由自在，随心所欲。我是在用我最大的诚意认真的生活。哈哈，好逍遥自在啊。我看隔壁那老郎中就是你的未来。救命之恩谢过了，有机会我一定报答先生，不过没机会就算了，先生高人不见得用得着我。不忙，我再教你些许呼吸之法，最起码能帮你早点恢复。好吧，交吧。
哎，睡觉乃人生之宝，睡不着闭着眼睛也舒服。昏昏睡，睡昏昏，睡昏颠倒，最舒坦莫过于睡个懒觉。你怎么还在这儿跪着？我认为以我认学的精准程度，练习先生的呼吸之法，练起来应该不是难事。可是道理很简单，做起来却不容易。哼，你练会了吗？没有，我已窥见庙堂之高深莫测，奇幻幽微，妙不可言，却不得其门而入。哼，能信吗？啊？是，进不得其法，退又舍不得。请先生教我。你可想好了？是。你想入世，我可以教你承载天下；你想出世，我也可以教你成道飞升。但是你要想入我门中，必须听我的，无忧无虑，自由自在，想读书就读书，想赚钱你就赚钱，那可不成。我要你练功，你就得练功，你不得偷心耍滑，怕苦怕累。我要你读书，你就得读书，不得挑三拣四，顾此失彼，由着自己的好。所以我自由自在的人生结束了吗？也好吧，这个人间我见过了，地狱嘛没兴趣，不想去。倘若是能去天庭看看，想必众仙家风姿应该是令人敬仰，并不像人间这般污闹泥沼。既然有成道飞升的法门，我听你的话。好吧，那就随我去吧。我要走了，你本来一身本事，可惜被酒害得不浅。谢谢你这段时间收留我，走之后你要自己诊脉抓药，不能再喝了。我想很久，恐怕只有这个法子能断了你的音头。
哎，假期太短了。可不是嘛，我都还没玩够呢。我也是，真希望能晚点开学。哎，你们看到小云了吗？没看到。她不是留在学馆里过假期的吗？她的房间怎么空了？哎，你们看，先生不会再回来了。哎，另请高明。啊，先生走了。哦，太好了。走，玩去。走，哎，等等我。这两位就是我的两个徒儿，云儿和佳慧。这位就是你们的风师哥了。你食材只知道拜了我四下，就算入了我师门了。其实你自小就已经是我的弟子了。风师哥好。师妹好。怪不得你不知道这其中的缘故，你生来瘦小，还在襁褓之中就被令尊广浩公和令堂庄俊君送了记名符到云台山来，意思是要挂名度你出家，方可顺利成人。彼时我在云台山修行，你的符就自然落在我的名下。原来是先考比的意思。父母事出突然，未及交代后事，弟子一直深以为憾。如今竟又见到父亲的亲笔，师父请再受弟子一拜。这些年来你的所作所为，为师都看在眼里。若不是为了你，也不会应邀助管假充道士。如今总算咱们一门团圆了。你们俩这几年随我江湖漂泊，也难为你们了。如今咱们就回去吧。啊，好。师妹，我帮你拿吧。你没有按师父教你的呼吸法呀？不错不错。哎呀，师父乏了，你呀，受累了。若想举重若轻，须从脚跟下去想。师哥，给。多谢师妹。你们都吃过了。修行之人为亲身健体之故，所以过午不食。但师兄的身子因为初转为道用，恐还不习惯。这是师父特地让我为你准备的。多谢。
学习不错嘛。短短几日，静静若此，难怪师父要千里迢迢的找你回来做弟子，这是慧眼识珠啊。师妹谬赞了。我是由衷的。给，让你进步更快一些。快点啊。哎。有这么大产业呀。为师看着像是个有钱人吗？嗯。师父，你这么有钱，为什么不给我们叫车呀？想得美。所谓家也好宅也好，不过是一时落脚之处，不是最终归处，当不得真。哦，所以才叫做化境。看你们将来哪个真入化境。以后啊，都给我踏踏实实练功，别辜负为师。是。师父，为师也曾因缘际会，偶然间听过令尊的一曲华胥引，今天听你的《斜仙游》，更是雏凤青鱼，老凤声啊。仙赴高峰，弟子不及。这便是那张凤鸣了。是。古人已乘黄鹤去，你若是能放下心中快累，就会更好了。是。师哥。嗯。
神仙。好遥远的一个词啊。什么意思？师父说过，想要出世先得入世，以出世之心行入世之事，方不执着。师哥一上来就大读历代祖师成道的传记，小妹孔师哥好高骛远，耽误了脚下实修的功夫。须知入世经济才是立足之根本啊。我要是跟你说我已经懂了，你会不会觉得我狂生一枚？要不要这么不谦虚啊？子曰，君子泰而不骄。我可没有骄傲，我确实就是夫子所说的泰而不骄的人。你确实是骄傲的，坦坦荡荡，是泰而且骄。乱解夫子。你们俩还真是师兄弟啊。那个也是，虽然嘴上不说，但是心里啊骄傲得一塌糊涂。既然你这么自信，那就请师哥为我解惑。想要坐而论道吗？请出题。事情百态，请师哥一言以蔽之。花有枯荣，人有生死，善恶交织而成，光明与黑暗是生命与心灵所必经之路。倘若你可以施加影响，那么师哥心中理想的天下是什么样子？人尽其才，物尽其用，各奔前程，各安天命。愿闻其详。人人都需要谋生，居高位者靠为众生谋福利而赚钱养命，若不能造福一方，就是渎职，就不配坐在那个位置上，就得趁早滚蛋，换有德者居之。小老百姓嘛，就该安分守己，靠劳动所出而赚钱养命，只要不为非作歹，就有活路。非得要好吃懒做、投机取巧的话，就要付出惨重的代价。天覆其下，地载其上，不养好逸恶劳之人。一直以为师哥就是那种，好逸恶劳，闲云野鹤。我当然是例外了。为何你独独例外？